大家好，欢迎回到偏道。今天要跟大家聊聊最近币圈的一些有趣动态。老实说，现在的市场氛围有点紧张，但同时有点让人期待。比特币目前大概在107美元附近盘整，既没有突破，也没有暴跌，就好像整个市场都在憋气观望一样。另外，瑞波对 SEC 的官司也有新进展，一些山寨币开始有起色。还有关于稳定币和美国政策的讨论也越来越热，这些都有可能在接下来几个月彻底改变整个局势。所以今天就让我们一起来看看比特币现在的状况，瑞波的法律战最新进度，哪一些山寨币正在升温，还有为什么这种诡异的平静可能是在助找一波更大的行情。那我们就先从比特币讲起。现在 BTC 差不多在 107K 美金以下震荡，整体感觉就是有点保守。其实这周稍早它一度快碰到 108K， 但后来慢慢拉回来，没有什么大崩盘啦，就是一种温和下修的感觉。其中也有可能的原因是有个超大的期权交割在等着结算，大概400亿美金的规模，这种时候交易员通常都会比较紧张一点。就我自己看法啦，比特币整体还是蛮强的，它也没有跌回9万区间，只要能守在10万之上，我觉得多头还是占上风的。但说真的也看得出来，市场上没有人真的很急着要把它推到12万，大家现在都在看整体大环境的变化，因为目前的不确定性刚好就让市场卡在这边不上不下。老实说啦，我自己觉得在期权结算完，加上一些监管问题比较明朗之前，应该都不会有什么超大行情出现。但这种看起来很平静的阶段，往往就是聪明资金在偷偷布局的时候，所以我最近也都在密切观察这一波动向。接下来我们来讲一下这一出法律大戏，瑞波对上美国证监会 SEC。 事情是这样的，最近瑞波跟 SEC 筹事达成和解，他们提交了一份联合提案，希望把罚款从原本的 1.25 亿美元降到5000万美元，还请求法官放宽关于 XRP 禁售的禁令。结果呢，法官直接说不行，他驳回了这个修改后的协议，也就是说目前罚款还是维持原样，至少目前是这样，而且瑞波卖 XRP 的方式还是受到限制。说真的，我其实有点预料到这个结果啦，毕竟法官通常不太喜欢私底下谈好的协议，尤其这案子已经拖了好几年。但最让人头痛的是，这样一来，美国 XRP 投资人想要的监管明确性又要再等等了，这真的蛮烦的，因为只要官司还没结束，大型机构和 ETF 发行商基本上都不会进场。我个人认为啦，只要瑞波能把这层法律阴霾扫清， XRP 很可能会暴力反弹一波，但在那之前，它大概就会继续卡在这种不上不下的尴尬状态。最近唯一不安静的东西大概就是美国那边的加密监管了，现在有一个新的稳定币法案正在参议院推进中，这真的蛮大的事。像亚马逊跟沃尔玛这些超大型企业也开始研究发行自己的稳定币了，甚至有分析师预测稳定币市场到明年可能会冲到5000亿美金的规模，这是超级巨大的增长，而且可能会彻底改变人们日常使用加密货币的方式。另外还有一个爆点，美国房贷市场也丢最前一波大行情结束跟下一波爆发之前的那段静静中抓中的时间。比特币现在很稳，但不代表它弱。山寨币开始有动静，但还没真的爆。法律层面虽然进展慢，但也慢慢往清晰的方向走。而监管机构现在也终于开始在定规则，而不是只会乱丢束凶。如果你是短线交易的人，这种盘整行情真的会让人很烦。但如果你是看长线的话，现在正是建立部位、测试策略、布局下一波行情的最佳时机。我个人目前是在观察比特币大概 104K 到 108K 这个区间，如果跌破10万我会重新评估，但如果能带量突破 110K， 那下一波拉升可能会很快来临。至于山寨币，我现在是小口慢慢吃，分批试单，但也不会太激进，因为你知道的，一旦山寨季真的来了，那波动可是快得吓人。如果你觉得这支影片有帮助你理清目前市场状况，记得帮我按个赞，订阅一下，还有开启小铃铛，才不会错过下一支更新。感谢你的收看，我们下次见。